中回想旧时纸人堂见过，书生子规声声细水一催着，惊艳了芳菲也锁住了萤火，心念之处无法说破。春去之境残阳烈火梅花着，描绘出思绪万千微妙的起落，细时一细唇必然叩问着自我，而你心系烟波隔岸观火处数多，雨轻风色铺美自欺世